切众生发心以发菩提心的在祈愿的基础上，我们就开始要进行评核我们要开始进行这个评核的这个所需要的在文法的方式以及文法的所有的条件，这些都是我们就是有前文所讲的。因为我们在那个发心的过程一开始呢，就是我们也是讲过文法方式，也以及讲过我们要所断除的行为以及所行持的行为，这些都是已经是前面有讲解的。所以我们每次的课前面也是要为一切众生的发心，因为我们作为一个大乘佛教的修行者所做的一切善的一切的这个善事，全部都是以三殊胜来施持。所以三殊胜的施持的情况下，我们就是就要那个怎么说呢？第一个就是要发心的殊胜发心的殊胜方面来说的话发心的殊胜的方面来说的话，那我们知道轮回中的所有一切的众生曾经都是做过我们自己的父母亲，所以我们今天呢就好不容易在这么多的众生当中只有我们在今生能够获得了圆满的佛法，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没有为一切自己的父母亲也是曾经做过我们自己的父母亲的这些众生发愿，而没有一个想要度化一切众生的这样的心来，我们就是求法、行法、修法的情况下，那我们就不会是列入到一个大乘佛教的一个这样的行列之中。所以我们作为一个大乘佛教的作为一个菩萨乘的一个佛教徒的话，就是我们必须得要为一切众生发愿。那么一切众生他们如果是今天都遇见了佛法所有的众生都遇见了佛法，能够可以在自己能够可以脱离六道轮回，有这种能力的情况下，那当然是非常好的。但都没有，就是很多众生来说的话，就都是现在就是很多数量的众生都是在地狱当中一直不断的在痛苦，然后在恶鬼当中也是一直不断的在痛苦，畜生道的也是一样的。刚是讲到人类的众生来说的话，也是大部分的人类都是没有办法行修持佛法的，连这种的想法都从内心里面不能产生，所以就是非常非常的可怜。所以我们就是重复的去观想，重复的去思维这些一切众生的在这个轮回过程的这些痛苦。我们修持佛法最主要呢，就是心里不能缺少的就是对轮回的出离心。那么我们轮回要产生出离心的话，那我们必须得要从轮回的真实的情况去观想。那我们就是佛教徒都是说轮回是苦，而且是对轮回要产生出离心那么就放下轮回中的相当就是实践中的一切琐事，这些来说的话也是并不是我们无等大师释迦牟尼佛为了要增加更多追随他的人，所以呢就是说出一些让我们内心里面产生恐惧的一些道理，让我们知道。因为我们感受到这些恐惧以后呢，会那个跟随他。那他是不是仅仅是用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方法？那当然不是，因为这个呢，就是我们自己都可以感受到轮回中的一切过患，相当就是我们在人类世界的，在一个人的人生当中，在自己的身边在所发生的一切事情都是事实的情况。那么这些都是佛陀给我们讲的轮回的过患，所谓的轮回的真实的这个这些道理，都是也是没有超过这些的。
都是我们的身边每天会发生的这些事情，所以我们更加的要感到对轮回要产生出离心。如果是要能够产生出离心的话，我们也不用听佛陀说了什么，菩萨说了什么，上师说了什么，当然这也是很重要，但是最重要的问题是自己真正的去思维在轮回的过程的这个真相最起码就是自己在作为一个人的整个的人生的过程当中，在过去自己的历代祖先到现在的一切的在这个生老病死的痛苦等等一切都可以真实的情况都是我们可以作为主要的修持的对境来看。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就不得不承认在轮回的众生的这个真实的痛苦。所以既然我们了解了轮回中的所有的众生的痛苦，那对我们只是了解了，对我们有没有帮助呢？当然，对于我们一般的人来说的话，就不会得到一个太大的帮助。但是对于我们一个佛教徒来说的话，就感到轮回的真实的情况都是一个痛苦的本性，而产生的所有的这些结果都是痛苦以这样的一个感受的话，就是对于我们佛教徒来说的话，就有非常大的好处。我们就是通过这些的这个感受，或者通过这些的实相，我们可以作为可以修持佛法修持非常圆满的一个修行者。那么我们成为了修行圆满，结果是什么意思呢？就可以成就，可以真正的脱离六道轮回的痛苦。以这样的发愿的基础下，那么我们要开始进行今天的课程。那么今天的课程呢，我们就是佛陀无量无数的法门当中呢，我们今天所讲的是大圆满，就是在那个佛教旧称当中的大乘佛教，大乘佛教当中的密乘佛教，密乘最高的阿德语界法门当中呢，就是在讲解就是在阿德语界的那个大圆满法门所以在大圆满法门的我们今天所讲的是有前性跟正性的，以这种的区别来说的话，那我们现在所讲的就是前性法方面。前性法方面它也是分别有怎么说呢，那个共同外前性跟不共内前性这两者当中呢，我们就是今天还是在讲那个共同外前性当中的，那么就是在轮回过患当中，轮回过患里面呢，我们已经是讲解圆满了地狱之苦，还有恶鬼之苦。现在呢，我们就是要讲那个旁生之苦。旁生之苦呢，就是我们如果是生在地狱、恶鬼、畜生这些的话，那么为什么讲这些呢？就是讲这些我们每一个轮回过程的轮回的众生要真正的感受的一些真实的情况。所以呢，如果是我们这一生当中是一个地狱的众生的话，有投胎到地狱的情况下，那我们没有办法再修持佛法。最主要的问题呢，就是这里面讲的就是众生的在因果轮回中的众生的本身的痛苦的过程感，这些呢就是而且他是因为什么样子的关系来到了地狱，因为什么样子的原因来到了恶鬼道等等这些的这个怎么说呢，因果的道理。同时呢，让我们知道最主要呢，就是也是最终来说的话，也是让我们感觉到下面人生的珍贵性。如果我们在地狱当中的话，前面我们已经所讲过的在一生当中感受那么多的寒热的痛苦以外，没有任何可以停息休息下来的一个时间，所以就是身心都是在一直痛苦的过程当中，那么就是在长达数千个阿僧大世界的一个过程当中，虽然时间是非常非常非常长的，但是在这么长的时间里面，只有痛苦而度过的，没有任何可以休息，或者是在一直痛苦的一个众生来说的，只有一个需求，就是在什么样子的
能够可以脱离这个痛苦，一个比一个严重的这些痛苦，一个比一个深的这些地狱当中呢，就是有一次又一次，相当一天有一天比一天更严重的这些痛苦，一一的发生在自己的身上的时候呢，没有任何其他的想法，只是想要解脱这个痛苦而已。因为这样的情况下，整个的地狱的时间在作为地狱众生的时间都是这样过去的，没有任何空闲可以修习佛法。那么在恶鬼当中也是同样的，那么在旁生也是同样的，所以我们就从这里呢，就是开始在讲解这个旁生的这个怎么说呢？那个一些旁生道的一些痛苦的一些方面。哎呀，三旁生之苦的第三恶就指旁生为海聚旁生和善聚旁生两种。海聚旁生一望无际的大海中，与金、螺、龟、虾等如酒糟般密集一处。所以在我们所看到的，在整个的大海当中呢，因为刚刚这边所讲的鱼龟也好，这些几个有怎么说呢？提出名字的出众生以外，那么在一个大海当中呢，就是整个的大海里面有多少种类的，多少不同的这种鱼类，或者是在海里面的动物，那么全部都是聚集在大海里面的，所以呢，就是相当也是可以说是大家都是在一起的，就是聚集在一起的，所以就是聚在一处，就相当就是在怎么说呢？这个就是反正就是都是在大海当中，所以就是所有的像我们就是六道当中来说的大海是主要是出生道的旁聚集的地方，其中长蛇、鲸等大动物的身量可以绕须弥山受主，小动物则如围城或针尖一般。所以这个里面的有些动物的寿命也是非常长，而且形体也是非常庞大的这样的动物。那么有些呢就是非常小的动物，相当就是芝麻一般，或者是在针尖一般，所以根本就不是我们在人类的这个肉眼能可以看得到的，已经太小的那种。这个是不是太热了一点？今天那个往下调一下，调到25嘛，看一下25，有点太热了，有太冷了也不行。那你们觉得怎么样？温度？温度怎么样？可以还是不可以？要低一点吗？还是要高一点？高不高？那可以好。大的旁生吞食小的旁生，小的禁止刺入大的身体，咬食它们。每一个大的动物身上都有许多小的寒生，助我居住，咬食它。有的生在无有阳光的岛屿上，连自己去世之体也无法看见，非常痛苦，因为极为愚痴的缘故，不了知任何取死之处，处于无边的痛苦之中。那么这里面所讲的就是我们前面也是已经讲过的，我们那个18暇满人生圆满的时候，如果是我们生在出生道的话，那我们就是连一句观音心咒都不会念。但是如果是像鹦鹉一样，有些动物会念一点点的情况下，也是根本就没有办法想出它的含义，为什么要念这个
经等等的这些思想上呢，就是没有办法任何的就是忏悔等等的这些的没有这些能力，因为没有这个智慧，所以呢就没有办法修持佛法那么就像在我们现在所讲的旁生道当中，旁生道我们就是主要的旁生道就是在大海之中。那么大海呢里面来说的话，那现在来说的话，那可能大家都比较最容易能够可以感受到的就是大海里面的那些动物的本身的他们的这个生活方式，跟他们的平常的一些真实的事情发生的事情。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就是现在有很多那个进入深海，然后研究那些深海的大海的那个深海里面的那些动物的很多报道是经常会看得到的。所以我们人类的这个世界来说的话，现在在了解这个大海里面的这些动物来说的话，那当然是比起恶鬼跟地狱更加的清楚。因为我们现在就这个佛经里面呢说的这些，当然在当初释迦牟尼佛也是看到了这些报道，在大海里面有多少个动物，它们的生存方式那么它们的身边呢，就是一生当中发生的事情，或者是大海里面的有些生物，它们的那个数量的那个长短，而且是形体的大小，这些都是在曾经释迦牟尼佛也是不是看到了这些研究这些动物质，或者是去大海里面研究它们的这些生存方式，这些有报道，然后就佛陀说出来的吗？那当然不是，全部都是佛陀是呢这个在了悟了整个的这个六道轮回的所有的事情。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说的话，我们现在呢就是从这个地狱跟恶鬼还有天道这些方面呢，就不许多想不出来的情况下，那么刚是这个旁生的这些道理来说的话，那就现在就是很多的事情是已经是真实的，就相当就是比较清楚了。所以就旁生道的最主要的痛苦呢，就是没有安慰，然后就是有互相残杀、互相吞噬这些呢就是在旁生道的最主要的不安慰的事情，而且是他们最主要的痛苦的部分来说的，就大的就是长期吃小的，那就相当于是一个鱼缸里面养的那些鱼，也是会经常看到大的就是去吃小的，就这样的一些行为。那么小的同样也是可以吃到大的，因为大的很多的那个大的动物来说到那他们的行动也不是那么的怎么说呢，那个灵活然后呢就是在深海里面呢也没有那个我们这个怎么说呢，那个世界的这个太阳跟月亮的光，所以呢深海呢就是一个海岸，然后连自己的身体自己的形体大到在变什么样子的一个范围，这些都看不到的。所以呢就是很多个小的动物呢都是在作为它的身体是当作为他们的家或者他们的窝，然后也是同样的就是在它的身上的这些肉跟血呢，就是变成他们能够可以食用的这种饮食。那么所以很多的小的动物也是相当就是一个大的动物身上就是怎么说呢，那个很多的非常非常多的小的动物都是在依靠它的一个动物的身体而生存的，有这些的事情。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那么多的小动物只靠一个大动物的身体上的那个血肉来可以生存而且是在它的身体上作为它们的主要的这个怎么说呢，那个物质一样的就是居住的地方。就这样的情况下，那么大的动物有没有感受？那当然是有感受的，它也是一样的，一生就是有不同的感受，不同的痛苦。所以呢就同样的非常非常的可怜因为这种情况呢就是一直都是感受到痛苦而已，其他没有任何的这种怎么说呢
怎么说呢，快乐跟轻松的时间可以过，所以就更加呢就是没有办法再可以修持佛法，也没有办法修持到怎么说呢那个解脱的方式。所以最终呢，就是在六道轮回当中的这些众生，我们今天所讲那个轮回的过患是，不光是说这些众生都是多么痛苦，我们只知道痛苦就可以吗？那当然不行。我们作为一个人类众生，而且是我们有下面人生的一个人来说到，感到这些众生的真实的痛苦，从内心当中我们自己感受到他们的痛苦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办呢？我们更加的要精进努力的修持佛法。我们精进努力的修持佛法的情况下，我们才以后呢，就是不需要面对这些真实的这些痛苦。因为过去上来说到，我们有没有感受到这些痛苦？那当然有感受到这些痛苦，无量无数次的感受过众生的痛苦啊，所以就这些过去的很多佛陀传、佛陀的故事当中也是有提到很多，有些动物呢，就是它的怎么说呢？那个骨头都变成那种矿物，然后就变成山一样的，变成一个山的一座山的这些形体这么大的动物，后来呢变成慢慢，然后就时间长了以后呢，就是变成那种矿物的，就是实际上呢，就是一开始是他自己的一个身体，然后后来呢，佛陀就是跟他说过他的过去无量无数的一个时间之前呢，他就是一个那么一个动物，然后今天呢，他的那个骨头都是那个时候当初他死了以后，骨头就变成慢慢变成矿物，然后就变成一座山那样的一些故事，是在佛经里面就是有特别多的，所以就从这些都是可以说明我们在轮回的时间当中，那么就是有转生过多少的不同种类的众生的形体，或多长时间里，我们一直在不断的在痛苦，在六道轮回当中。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我们现在所修持的法，就是释迦牟尼的佛法。除了释迦牟尼佛以外，那么在这个整个的这个六道之中，有没有出现过其他的佛？当然也是有，无量无数的过去的佛，全部都是出现在这个人类世界的。但是我们都是还没有能够脱离六道轮回，还是在六道轮回当中。那么这一生呢，就是好不容易能够可以结上了一个这么殊胜的因缘。那么释迦牟尼佛的这个佛法也是他能够可以注释的时间是，也不是说是长久的，当然不是长久的，它也是有一个界限啊。那么就是也是会有一个末法的一个时代。但是所以现在呢，我们就是比较接近了末法的时代，但也是能够可以结上了这个缘，那个佛法的光还是存在的时候，就像一滩的太阳的光一样，就是在到了一个快要日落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时间，我们就赶上了能够可以在参与释迦牟尼佛的教法，我们能够可以跟随着释迦牟尼佛，能够可以在往解脱的路上走。这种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去做？我们应该要就是更精进努力的修持佛法，才是对于我自己是最对得起自己的这个下面人生，要有感到这样的一个感受，这样才是我们今天讲课听课，然后每次我们看书看佛书学习佛法都是这样，才是对我们有帮助的。不然如果说我们看我们今天所讲的这本书是当初是巴珠仁波切所写的，那么就是我们只是像巴珠仁波切他写的内容是非常的殊胜，然后他用的这个怎么说呢？那个语法也是非常的美，非常的完美。只是想到这样也没有用。这巴珠仁波切当初写这个的时候，也是他当然就是并不是他为了能够可以得到一个这个怎么说呢？佛教的这种学者的名词，所以就是他很努力的就用各种各样的这种精美的那个文字而写出来的嘛？那肯定不是的。他用了多少的这个精美文字，都是内容最主要呢，就是让我们任何一个人能够可以见到这本书的人，能够可以再让我们走到解脱的道路上，他以这样的一个发心，以慈悲为怀，
然后就是他留下来给我们的就是慈悲的甘露，所以我们呢就是必须得要达到这样的效果，这样的话就是才是能够我们这个听法是有帮助的，学法也是有帮助的。如果今天没有能达到这样的情况下，那么我们的修持还是很浅薄的，还是很怎么说呢？没有深入的，所以我们要知道自己是什么样子的一个修行人，而且是我们希望自己呢能够变成什么样子的一个修行者。这个来说到自己努力的去思维以后呢，我们感到刚刚前面所讲的这些旁生道的这些众生的痛苦的时候，那些众生，像比如说大海里面的一只鱼也好龟也好，然后等等所有的这些，就是或者是一条鲨鱼也好，他们跟我们是从一个地方从一个角度来说的话，那是一样的，因为都是一个众生。但是现在的时候呢，我们就是不同的地方，它就是一条鱼，只有一条鱼的本能跟只有一条鱼的智慧。那么我们是一个人，今天一个人跟一个鱼，大海里面的大的那种鲨鱼，虽然它有很大的威力，但是一个人对付它的话，那是非常容易的，因为人是有智慧的。如果刚是靠他的这个怎么说呢，形体的力量来说的话，就那一个鲨鱼的威力根本就是一个人没有办法比得过的。但是靠智慧能够可以对付它，就像这样的道理，轮回中的产生让我们轮回的这个所有的业力的因缘。业力的根本是什么呢？就是无明愚痴。我们能够可以在对付这些烦恼跟对付这些五毒的最主要的工具，也可以说是最好的方法，就是我们有智慧。那么这些动物呢，虽然有很大的威力，也有很长时间的寿命当然同样也是寻求快乐跟安乐这是肯定的。任何一个动物不管怎么样子都是寻求安乐是肯定的，这是没有话讲的，这是众生同样的共同的需求但是呢没有办法能够可以解决自己的痛苦，也没有办法脱离六道轮回的痛苦，所以人类的智慧才是能够可以符合在一生当中好好的修持的情况下，能够可以脱离六道轮回的这种条件跟因缘。所以我们从最小的这种局部的一种情况去了解的话，也是刚是在人类众生当中有多少人能够可以修持佛法，以这样去看的话，那我们所有的众生都是非常非常的可怜。所以我们今天感到这些的时候，我们更加的要精进努力的修持佛法，不要浪费短暂的这个人生，短暂时间的这个整个人生。所有的人的时间都是一样的，只是长达几十年，然后最长也是超过100多岁的人，那是很少的，在这个世界上也是很少的。但这些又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那么就是人类的寿命的时间，如果是长的情况下，也是并不是什么特别快乐的。所以很多的老人家来说的话，也是非常辛苦，非常的痛苦。那么很多人来说的话，就是如果是祝福一个人的话，也是一定会祝福他长命百寿。长命百寿就是命要长，然后就是要活到100岁，就是这样的一个祝福。那所谓的这种里面用词里面所讲的100是不刚是说是100岁，就像或者有的时候就是万岁也是一样的，万岁也并不是说活到1万岁的意思，就是时间意思来说的话，就是一定要寿命要很长很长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意思。但是呢，如果是在一个人活到100岁，或者是160岁、50岁、70岁、80岁，那实际上来说的话，还是最后也是一样的走。但是走的过程当中呢，也是
在很多的老人家来说到，就也是并不会觉得自己很幸福啊。那么这越老越害怕死亡，但是越老越害怕死亡的话，是不是对这个时间轮回，他觉得感到越来越有意思，所以就是不想死吗？那根本就不是。人的年龄越大，就越感到对这个时间轮回的真实是一个虚假的，而且是非常非常没有用的，非常是残酷的一个这样的真实，是一天比一天更清楚更了解。那么如果是一个老人家，他都知道了这些，那是不是他就不害怕死亡？当然就是很多的老人痛苦的时候很想赶快死，但也是又非常非常害怕死亡。所以这些来说到，就最能够可以我们做到圆满的方式是什么？现在自己自由的时候修持才是最重要的。自本作为着康着